老马给后方的烟囱又加高了一截，从而保证不会影响到一旁的木头墙体。再有了2台壁炉的持续供暖，屋内温度很快便接近了20度，这让他可以在庇护所里居住得很舒服。喝杯热茶，稍作休息片刻后，老马用手锯切割了几块木板，把它们依次排列固定在楼梯侧边，形成一面挡墙的同时，只需在上面用荷叶固定一块木板，这便是一个完美的隐藏式工具箱。解决完这件事情，他将墙角处的干柴全部转移至床底，腾出一块不大不小的空间，准备在这里打造一张吃饭用的餐桌。毕竟每次都在床上吃饭，多少都有点不合适，而桌子的制作也比较简单，只需切割几块长短一样的木板，然后全部涂抹上防腐漆，放置在一旁等待表面的油漆晾干。在此期间，老马给大门里面安装了